今日的伊資個股推介是比亞迪1211，經濟日報投資業話組揀選原因是中國新能源車銷量持續增長，行業處於成長階段，亦都是全球最大的市場，多款車型持續熱賣，比亞迪新能源車市佔率達到 27.5%， 銷量穩居第一，咁啊出年預料達到 32%， 以2023年預測市銷率比較，比亞迪是 1.1 倍，比起理想、小鵬、蔚來是低，估值是具有吸引力的。比亞迪主要研究製造銷售汽車和相關產品、充電電池、手機部件等的業務，以上半年1506億人民幣收入計，汽車相關產品和其他產品業務收入佔 72.6%， 手機部件、組裝和其他產品業務收入佔 26.3%。 根據彭博綜合預測，比亞迪今年的盈利預料按年升2倍，2022-2024年的盈利年複合增長率是 92.2%。 走勢上，受到股神巴菲特的減持影響，比亞迪股價由高位333元最多跌了36%，低位見212.2元，過去兩個星期初步在210元關有支持，策略上可以等候215元以下吸納作短期部署，短期阻力位是230元，突破可以上望245元關，跌穿200元就止蝕，中線需要重上260元方能夠擺脫下降趨勢，亦都即是6月以來的下降軌，主要大行給予它的目標價平均大約390元。股值方面，根據招商證券資料，2023年預測市銷率比較，比亞迪是 1.1 倍，比起小鵬、理想和蔚來1.3 倍至2.3倍為低，估值比較吸引。按分類加總估值法，比亞迪價值是9523億人民幣，新能源乘用車佔62%，動力電池佔32%，其餘佔6%，每股價值是387元。